那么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前天没讲完的内容。其中，首先第一点就是关于在这个地方，我们在这里呢使用了人人网这个例子呢，来使用了一下 session，对吧？当时呢，我们没有给大家讲这个 URL 地址从哪来的，这个数据我们是从哪找的，我们是不是没有讲呀？大家应该会有这样的疑惑，哎，为什么我就找了这样一个 URL 地址来进行 POST 登录呢？对吧？大家有去尝试找一下这个 URL 地址从哪个地方来的吗？我们来看一下人人网这个地址，打开抓包工具，打开检查。是在这样一个页面，对不对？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把这个地址呢拿过来尝试进行一下搜索，找到 URL 地址没有？看见了吗？看见了吗？URL 地址是不是在 action 这个地方呀？这是什么呀？这是 form 表单，对不对？form 表单中间 action 对的 URL 地址，这个有印象吗？我们之前在讲前端的时候，是不是讲过这个东西啊？这是什么呀？是不是就是表单提交的地址呀？那表单提交的地址，我们对应的需要进行表单提交的话，我们知道我们要把数据提交到这个地方。那么数据又是什么呢？表单提交的数据是什么呀？是不是用户名跟密码呀？刚才这个表单里面就用户名密码，对吧？那么这时候有这样一个问题。我们在代码里面，我们当时用的是一个字典，对不对？我们知道我们要往它这个地方发送这种表单请求，其实就是 POST 请求，对不对？那么在这个地方，我们知道要发送 POST 请求，那 POST 的数据是一个字典，字典是个进站对儿，那键又是什么？指示又是什么呢？我们刚刚看到这里键，我们写了个 name，指示写了个 password，那 name password 我随便写的吗？不是，对吧？我们去看一下，这里有两个 input 的标签，这个 input 的标签。name 对应的值是不是 email 啊？这个对应的值，password，name 对应的值，看 name 对应的值哈。所以说我们在进行表单提交的时候，其实是把 name 对应的值，两个 input 的标签里面 name 对应的值作为键，真正的用户名密码作为值来进行表单提交了，对吧？所以说大家这个地方就需要特别注意了。当我们想要进行表单提交的时候，它是找的是 name 对应的值，不是找的什么 ID 呀或者 class 呀等等，不是这些，而是 name 对应的值作为键，真正的用户密码作为值的这样一个字典，然后呢，把这个字典呢提交到这样一个 action 对应的 URL 地址的。所以说，这就是为什么我们昨天在前天的时候呢，我们在这里写这样一个程序的时候，我们在这里放的是这样一个 URL 地址以及这样的用户密码，因为 email 这是刚刚这个地方的 email，对不对？name 对应的值。作为键了，真正的用户名作为值，以及 password，这是另外一个 input 的标签里面的 name 对应的值作为键，真正的 password 作为值这样一个字典，然后发送 POST 请求就能成功了。然后成功之后呢，对方的服务器会往我们本地往我们 session 中间设置 cookie，对吧？那么下一次的时候，我们再使用这个 session 去发送 POST 请求，是不是就能成功了呀？所以现在大家能够理解这个地址从哪个地方来的，对吧？那么明白了这个之后呢，我们看到在这个地方有 action，但是会有这样一个问题，那所有的表单里面都会有 action 吗？都会有 action 对应的 URL 地址吗？不是这样子的，有很多表单呢，它其实是没有 action 对应的 URL 地址，在后面呢，它完全是通过 GS 去发送了一个 POST 的请求，所以用 GS 发送 POST 请求，然后呢，拿到对应的响应，同时呢，会设置 cookie，如果成功的话，设置 cookie 到本地。然后呢，就发生页面跳转，跳转之后呢，我们就能够访问登录之后的页面了。所以说，并不是每个页面呢都有 action 对应的 URL 地址。那这种情况下，我们该怎么办呢？如果说有一个网站要登录，但它没有 action 对应的 URL 地址，这个时候我们该怎么办？我们要怎么办呀？我们是不是得寻找它 POST 的 URL 地址呀？那所以关于这一点呢？我们就把它写到地方，对03，重点。寻找登录的 POST 地址。那第一个方法我们知道了，我们可以在 form 表单中
寻找 action 对应的 URL 地址，对不对？那么找到 URL 地址之后呢，我们还要寻找数据，对吧？那数据从哪找呢？ post 的数据是 input 标签中 name 的值作为键真正的真的用户名密码作为值的字典，这句话可以理解吧？ post 的数据是 input 标签中 name 的值作为键真正的用户名码作为值的这样一个字典，对不对？然后呢，我们再发送 post 的请求，是不是就可以了？那 post 的 URL 地址呢，就是 action 对应的 URL 地址，对吧？但是呢，我们刚刚也说了，并不是每一个 form 表单它都有 action 对应 URL 地址。如果说我们发现一个表单它 action 没有 URL 地址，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应该抓包。抓包就是 connectwork 这个地方，对吧？然后在这里呢，我们尝试输入用户名密码，然后看一下它到底给哪个网址发送了 POST 请求。那相信在之前的时候呢，大家应该也观察过人人网这个网站，你会发现在这个地方我们输入用户名密码之后呢，其实它并不是像我们课件上那个 URL 地址，并不是向这个 URL 地址发送的 POST 请求，而是向另外一个地址发送的 POST 请求，对吧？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来尝试一下。输入用户名，然后输入密码。那这里会有这样一个问题，我们在这里输入密码之后，页面是不是就会跳转呀？那这个时候页面跳转了之后，我们是不是就看不到页面上内容了呀？我们页面会跳转，我们需要干什么呀？如果页面发生跳转，我们还想看到跳转之前的内容，我们该怎么办呀？刚刚大家在说什么呢？我说错了，输入密码，点一下登录，这个时候就，我们看一下，当前登录的那个地址是不是就没了呀？是不是直接跳转了呀？但这种情况不是我们想要的，对吧？那这个时候我们该怎么办呢？输入错误的密码，这个方法呢非常的可以哈，这确实是一种方式，我平时也是这样做的。那除了这种方式之外呢，其实我们还可以有另外一种方式，什么方式呢？我们可以勾选一下这个地方 perceive log， 这个是之前讲过对吧？ perceive log 这个地方没有吗？大家可以看一下这里呢，当前我们把这全部清空了，对不对？点一下登录，大家可以看到在 home 之前是不是有一些 URL 地址啊，在这个地方看见了吧？这是不是就是我们去看一下，在这里呢有一个 header 是这样的 URL 地址，对吧？ URL 地址里面好像还有两个参数，问号后面就是参数，对不对？一等于一，然后呢还有 unique timestamp 等于这样一个字符串，好像是一堆数字，好像这个数字呢还跟时间有关，2018什么什么，对吧？然后后面呢有这样一个 form data， 这是我们知道，这是我们要进行 post 的时候的 post 的数据，也就是我们请求体，对吧？那请求体里面是什么呢？我们来看一下，这是用户名，对吧？ IC code 不知道是什么，空的。or origin URL 这是之前那个 URL 地址，然后 domain KID， 还有这个 captcha type 对 web login， 对吧？这里还有个 password， 我们发现 password 好像和我们刚刚说的 password 不太一样了，对不对？这应该是加密之后了，对不对？然后呢，这是 rk， 这串值呢也不知道是什么，还有个 f 也不知道是什么，对吧？那这个时候可以怎么办呢？我们应该多尝试几次，我们在这多登录几次，我们看一下这个地方的 form data 是怎么在变的。很多时候呢，我们可能都要寻找一个规律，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把它退出来，对吧？然后退出之后呢，也是一样的，我们把它清空掉，然后输个一二三，一二三，一二三。等一下登录这个按钮，这个地方呢，它进行了一次登录，对不对？我们正在输入一二三，一二三，一二三。等一下登录这个按钮，又来了一次。我们现在有两次了，我们再去看一下，分别在 login 这个地方，也是之前的那个 URL 地址。这个 timestamp 呢，不知道有没有变化，大家有注意到吗？在变吗？这个。跟这个是不是在变的呀？是在变吧？这也是一个登录的地址，对不对？这两个在变，但是它怎么在变的我们不清楚。我们刚刚说它好像是一个时间戳，但是好像并不是当前这个时间，对不对？那这个时间戳会是什么呢？我们也不知道，对吧？就先放这儿。
那看一下下面这些内容，比如说 password 以及 rkey， 哎，这个 f， 我们对比这个来看一下 ，password 这个呢是 f 九二五对吧？我们看一下 f 九二五对吧？我们看一下 rkey 是什么呢 ？f d 二 b 二对不对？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f d 二 b 二对吧？我们来看一下后面这个 f， 好像是没有变的对不对？好像一看呢 ，password 没变 ，rkey 呢也没变，是吧？是不是这个样子呀？那真实情况下是这个样子的吗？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这里有个 rk， 当我们想找一下这个 rk 到底是什么，对应的值，对不对？我们前面是不是讲过，我们在讲翻译的时候，我们说那个 token 那个字段是不是就在当前这个响应里面啊？那 rk 会在里面吗？我们去搜一下 ，Ctrl F Ctrl V， 回车发现没有，对不对？没有，这个时候该怎么办呢？没有，我们应该换个地方搜。那搜哪儿呢？搜这个地方 ，Search all file。看下这个按钮，搜索全部的文件。这个全部的文件是哪个地方的文件呢？就是我们当前从前往后请求这个网址的时候，它保存在当前这个页面里面的文件，包括 JS、CSS 以及所有的 HTML 内容都是在里面的。它会从中进行搜索。然后呢，我们发现呢，这里有个 JS， 看见了吧？是不是有个 JS 呀？这个 JS 里面呢有这样一个东西，我们先去看一下。大家看到这个 JS 当前只是这样一行，对不对？一行呢，我们看得非常不清楚、不舒服，那可以怎么办呢？点一下左下角这个按钮 ，Pretty Print， 美化输出，对吧？点一下它，是不是就进行了一下格式化呀？格式化之后，我们能看到这里有些东西，中间呢有个 RK， 这是什么东西呢？我们来看一下 ，URL 等于它，好像是个 URL 地址，对不对 ？Unsuccess Function E， 当成功的时候。结果是 E 对不对？然后呢，从使用 JSON parse 取 E 里面的 response 的 text 得到一个 N， 这个 N 呢相当于是发出一个请求之后得到了内容里面的某些东西，对吧 ？N 里面有个 RK， 所以大家可以发现，可以猜出来，这个 RK 呢应该是发送这个请求之后得到了一个值，是吧？那么刚刚呢，我们把这些内容都清了，所以我们可能没有看到 RK， 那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重新的刷新一遍这个页面。然后呢，我们在这个地方再输入一二三一二三，然后再点一下登录。我们刚刚还记得这个 URL 地址吗？这个 URL 地址是我们刚刚看这个 URL 地址呀？去哪儿了 ？RKEY 是不是在这儿啊？在这个地方哈，大家看一下这个 URL 地址 ，get encrypt key 对不对？这个 URL 地址呢，其实就是它，发现了吗？眼熟吗？是不是就是他呀？不认识，阿贾克斯 get encrypt key 是不是他呀？是不是就是他呀？他放的这个请求，这个请求得到是什么呢？我们去看一下，这是段什么内容呀 ？JSON 对不对？昨天我们也说了 ，JSON 里面有这些内容，我们来看一下，有个 RK 对不对？这是不是我们要找那个 RK 啊？我们不清楚，那我们看一下刚刚 login 那个地方。这是 RK 是 11F71 对吧 ？Login 里面呢，在这个地方，是不是11F71呀？这个时候我们再来看一下 password 是不是就变了呀？是不是变了呀 ？password 是不是有变化？和之前 password 如果大家还有印象的话，它是变了哈。这里呢，现在已经出现了验证码了，对吧？而且这个地方呢 ，Unix timestamp 也是在变的，这个时候呢就很麻烦，对吧？这些东西呢都是在不停的变化，那这个时候我们该怎么办呢？这个时候该怎么办呀？我们前面是不是给大家讲过，当我们在这里遇到问题的时候，不应该直接上来就看它的电脑版，我们可以尝试去关注一下它的手机版，对不对？我们是不是可以来做一下这个事情呀？那这个时候呢，我们点一下这个按钮，是不是就切换到手机版了呀？然后我们重新刷新一下这个页面。这不是他的首页啊，这是首页。然后呢，也是一样的，我们点一下登录这个按钮。那点之前呢，我们先把这清空掉。点一下登录，然后点一下登录。然后这里是我们即将进行登录的这样一个页面，对不对？在这里呢，我们先把这也是一样的，先把它清掉。然后呢，在这里我们来尝试一下进行抓包。我们看一下手机版是不是更好，尝试一些。
把密码呢，我们也和之前一样不写真的密码，123123123，点一下登录。我们可以看到呢，这个地方的请求呢非常非常干净，对吧？一个 RK， 这个 RK 呢，相信大家都是非常眼熟的，对吧？我们之前也见过，这个地方是这个样子的。那么它对应的是 GET 请求 ，GET 请求的话呢，它也没有参数，比如说就是这个样子。那 password 呢？那对应的 response 呢是这个样子的，这个样子呢是一个 JSON 对吧？然后我们点一下 preview， 它里面呢是一个字典，字典里面有个 data 对应的值呢也是一个字典对吧？我们把它展开，这个字典里面有这么多键对不对？这么多键对应的有一堆的值，其中有一些是字符串，有一些数字对不对？中间呢有一个 RK， 然后呢我们看完这个之后呢，看不出来什么东西对吧？我们再来看一下 CNOG 里面对应的 URL 地址是这个样子的对吧？阿贾克斯 CNOG， 然后这是一个 POST 的请求，对不对？啊，这个 POST 的请求下面呢有这样一堆的内容在里面，里面这是用户名，对不对？这是 password， 也是被加密的，对不对？这是 C1 等于零 ，RK 等于它。这时候可能大家会想，为什么我们要来看手机版呢？手机版和电脑版不是一样的吗？对不对？虽然是一样的，但是我们这个手机版的 URL 地址这里呢，它是没有参数的。我们之前那个 URL 地址那个地方还是有参数，所以这个更简单一些，对吧？所以我们来看它，但是在这个地方呢，其实和电脑版那个地方其实是很像的，一样的哈。所以首先我们来看一下 RK 这个地方，和之前这个地方的 RK 是一样的吧？我们来看一下 36F15 对吧？这个地方 36F15 是不是就是刚刚那个 RK 啊？那说明我们可以知道，当我们点登录这个按钮的时候呢，整个浏览器它是发送了两次请求。第一次请求呢，获取到了一个和 RK 相关的一个响应，里面呢有 RK 的值。然后呢，拿这个值之后呢，它把这个值放到了 RK 里面去，对吧？然后得到它作为它的一个键值对。中间呢还有另外一个参数我们找到，还有个 password。那么刚刚我们说这个 RK 的时候，大家应该是非常清楚的。我们其实如果真的这个响应里面有这样一个 RK， 其实我们在真正的发送 POST 请求之前，无非再多发一次这个请求就完事了，取到里面 RK 的值，放到我们的 POST 请求的请求群里面就完事了，非常简单，对吧？就像我们之前在写百度翻译的时候，我们发现，说到这个地方，百度翻译案例没讲，对吧？等一下讲哈，下一个上课的时候来讲。昨天作业没讲哈。百度翻译那个地方呢，我们发现它是要通过一个语言检测来去获取当前我们要输入文本的它的一个语言类型，对吧？然后决定把这个语言呢翻译成另外一种对应的类型。那这个地方其实也是一样，如果我们要做这个事情，其实也是这样子的。但是除了这个问题之外呢，我们还有一个 password 需要解决。那 password 该怎么办呢？我们不知道它是怎么生成的，对不对？那我们可以再点一下登录这个按钮，展开在这里，对吧？我们再看一下 CNOG， 这个时候注意了 ，password 对应的值和这个 password 对应的值，我们看一下是不是一样的哈 ？9B089 是一样吗？不一样，对不对？我们都非常清楚，这个 password 是被加密之后的一个结果，对不对？我们之前在加固项目里面是不是也做过这种事情啊？在加固项目里面我们做的时候，我们的密码它会变吗？加密之后的密码不会变，对不对？我们在之前加固项目里面加密之后的密码不会变，这会给我们带来一个什么样的好处呢？好处就是我们不用去寻找它这个加密到底是如何加密的，我们只用找到它加密之后真正的那个值就好了，对不对？加密之后真正的那个值我们把它拿到放到我们的 POST data 里面去，发送一个 POST 请求，对方服务器就可以认为我们有一个密码了，对不对？我们就可以登录成功了，是不是？但在这里我们不行了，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密码一直在变。我刚刚给大家说的那一段，大家能够理解是什么意思吗？如果密码一直不变，我们直接拿着登录之后，我们直接拿着不加密之后的那个密码进行登录，是不是就可以啊？因为浏览器就是这样做的，对不对？如果说这个密码不变的话，浏览器就是这样做的。所以我们在代码里面呢，也是可以这样去写。但是当前这个地方不行，当前这个地方呢，这个 password 我们还需要去看一下它到底是如何生成的。那这个时候呢，又进来这样一个问题，这个 password 怎么看它是怎么生成的呢？它肯定是通过 GS 来做这个操作，对不对？我们架构里面是不是也是通过 GS 来做的呀？那么我们怎么看它生成的话呢，我们就要找 GS。 那么现在就有这样一个问题，如何去定位我们想的 GS， 对吧？
就相当于寻找 GS， 定义想要的 GS。那么也是一样的，我们可以在这个地方 elements 这里，我们使用选择工具选择一下登录这个按钮，然后呢在右边这个地方有个 event listener， event listener 它是什么呢？是当前当我们点这个地方对应的一个事件的一个监听器，它其实就是对应的 GS 的所有操作在里面。我们勾选右边的 framework listener 这个按钮，然后对应下面的话呢就有一个click， 然后勾不勾好像这个地方都有哈。然后呢在这个地方它对应的 GS 在这个位置，然后呢我们点一下它就跳转到 source 里面，就是我们 source 这个地方呢之前没给大家讲，其实它就是我们当前请求这个网站所有的资源都是在这里面的，一个一个的目录下面都是所有的东西在里面，有的 GS 有的 CSS 有的是图片啊等等都在里面哈。这里也是一样的，是这样一行对不对，一行看的不好看，我们也是一样的点一下格式化。那么点到之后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地方的内容， add event listener click 对应的 function， 就是当我们点一下登录这个按钮的对应的一个函数对不对，首先 $.phoneNumber.value 就是获取用户名对的值，我们可以猜到对不对，然后 $.phoneNumber.phonePassword.value 这是对应的密码对应的值对吧。可以同学讲我不认识他，我不知道他是干什么的，那这个时候可以怎么办呢？我们可以把它复制一下，然后在 console 里面来粘贴一下，来看一下是不是就有了呀，你就可以知道其实它获取的就是这个地方用户名对应的值对不对。那也是一样的，我们可以把它拿着去对应的试一下，这是不是就是我们刚刚说的密码123123123呀对不对，其实就是密码这个地方对应的值。那我们知道了用户名对应的值和密码对应的值它分别放在这个 T 里面， T 呢是一个空的一个在 GS 里面叫对象对吧，空的对象，这个对象里面呢有一个 phone number 这样一个属性还有 password 这样一个属性，分别是用户名密码对应的值，然后后面它做了一顿操作，这顿操作我们不用管这是干什么的，等一下我们会来讲。然后呢后面好像先大致的看哈，这里有个阿贾克斯 funk， 好像是 get 的一个 URL 地址，这个 URL 地址呢是不是很眼熟呀，我们刚刚是不是见过这个地址，其实就是我们刚刚发送获取 RK 的那个地址对不对，通过它呢我们获取到一个 JSON 里面呢是有 RK 对应的值的对不对，然后后面一个 function E， 这是 E 呢是我们响应就成功请求之后对应的响应对不对，然后它使用了 JSON parse E 点 data， JSON parse E 然后点 data 这是干什么呢，肯定是解析跟 E 相关的内容对不对。 E 是什么我们非常清楚，它其实就是这样一段 JSON 对不对，是不是就是这个 JSON 呀，这整个 JSON 就是 E 对吧，因为这是 func 里面的嘛对不对，然后取它里面 data， 它里面 data 是什么呢，它里面 data 其实也是一个字典对不对。现在我们的这样这个地方这个 n 是不是就是 data 对应的这一段值呀，这样一个大字典呀， data 是不是就是它呀，现在这个 n 是不是就是它呀，因为它取的是 e 里面的 data 嘛，这个能理解对吧。然后呢它这个地方又判断了一下0等于 n 点 code， n就是我们刚刚所说的这个地方的一个字典，那么展开看一下 n， 说错了哈， n 点 code，n 就是它这一堆对不对，那 n 点 code 呢就是0对吧，所以现在呢0是等于0的，所以这个条件成立对吧，条件成立就会执行大括号里面的内容对不对，所以是不是它会执行它呀，会执行它就先做第一行再做第二行再做后面的对不对。我们来看一下 t 点 password， 它又对 password， 这个 password 是我们刚刚取的这个 password 值呀，它又对这个 password 做了一顿操作，这顿操作什么 spring 的 reverse join 也不知道干什么的，那怎么办呢，那么我们可以把它复制过去来试一下对不对，点把这个点写一下哈，前面是我们的 password 呀 value 点，大家可能看着哎好像没啥变化呀对吧，那我们自己来写个字符串12345678 9点 reverse 点它对吧，大家可以看到他所做的操作其实就是把前面这个字符串做了一次反转对不对，反转这个内容呢我们应该在前端里面是讲过的，大家可能都忘了哈，但是没有关系。在这个地方大家可以注意的是，当我们一旦遇到任何我们不清楚的这个 GS 的操作的时候呢，我们都可以在 console 里面进行尝试，尝试之后呢我们就非常明白它是干什么，我们知道它是进行了一次反转，那反转之后呢它这里又进行了一顿操作，进行操作之后呢这里又进行了一顿操作对不对，然后这里又进行了一顿操作，然后呢
它把这个 r 付给了 t 的 password， t 的 password 之前是我们获取的这个地方是123123，但是它重新的付了一个 r 进去，这个 r 呢应该是加密之后的内容。那 r 是怎么加密得到的呢？这里它先调用这个函数，对不对？这个函数传到 o 进去，传到我们密码进去，我们密码是不是刚刚这个地方的密码啊？那么这个 o 又是什么呢？ o 这个地方我们看一下，它先溜了一个什么东西，对吧？里面传的参数是什么呢？传的 n 点 e n 点 n， n 是什么呢？我们刚刚非常清楚， n 就是这样一个大的字典，对不对？那么传的 n 点 e 是它 n 点 n 是这样一长串字符串，对不对？相当于什么呢？相当于它用 n 点 e 和 n 点 n 对应的值呢，生成了一个 o， 对吧？是不是生成一个 o 呀？生成一个 o 之后呢，把这个通过这个 o 对我们的这样一个密码进行了一次加密，是不是？加密之后得了一个 r， 得了 r 之后呢，它重新付给了 t 点 password。那么 t 点 password 就是加密之后的一个结果了，对不对？那么下面问题来了，刚刚看到这里有一顿操作，这顿操作是干什么呢？怎么去看它呢？或者说刚开始的时候大家也不是特别清楚，不清楚这每一步是在干什么，可以怎么办呢？下面呢教大家另外一个方法，叫做在 JS 里面添加断点，这个之前在前段里面讲过吗？我们可以在这边，大家可以看一下左边这个行号这里呢，我们可以点它，我们点一下它呢，对应的就可以在这添加一个断点。为什么呢？因为在这个地方当我们点了之后呢，一方面这里出现了这样一个蓝色的一个标记，对不对？然后在 breakpoints 这个地方大家看一下，是不是多了一个内容呀？当我们把它取消的时候，大家看一下是不是就没有了呀？每添加一个东西就添加一个断点。断点是什么意思呢？我们程序我们 GS 呢会执行，那执行到这个断点的时候呢，它就会暂停，当我们必须点击的时候，它才会接着往后走。那比如说这一通我们可能都不知道是干什么，那我们都把它添加断点添加起来。好，添加这些，添加这些之后呢，我们再点一下登录这个按钮，大家可以发现当前是不是就停止了呀？ push 的 debugger 在 debug 中暂停了。然后呢我们看一下 breakpoints 这个地方，第一个这个地方黄色高亮了，因为当前呢就执行到这个位置了，这个位置其实就是这个位置，对不对？那么我们只有点这个按钮，点这个按钮哈，或者点这个按钮，这两个按钮是一样的哈。点了它之后呢，它会接着往下走，走到哪儿呢？走到下一个断点那个地方去，意思是从它走到它了。那么再点呢，它接着是往下走，接着往下走，走到这儿了，走到阿贾克斯 funk 这个地方。那么再点，大家可以看一下，当前这一行执行完了之后，得到一个 e， 得到 e 之后呢，我们添加断点，它可以把这个 e 的内容呢打印在当前这个页面上面，有看见吗？这就是刚刚所说的 e。 为什么我前面说 e 是这样一个结果呢？因为我们通过添加断点也可以发现，它其实就是我们刚刚发送关于 rk 这个请求得到了一个响应，是个大字典，字典里面有 data 这个键， data 这个键对应的指的是一个，也是个大字典，里面有很多键人对，对吧？所以 e 就是这个样子的。除了在这里看之外呢，我们还可以在 scope 这个地方，这里有个 e 也能看见，发现了吧？这我们刚刚的内容是一样的，大家可以看，这是和这个地方页面内容显示是一样的。然后呢我们再往下走，走了之后呢，大家可以看到当前 n 等于 json 点 parse 一点 data 也执行完了，它得到了 n 的内容呢，它也在这里显示了，看见了吧？是不是在这显示了呀？ n 的内容其实就是我们刚刚取到的 e 里面 data 对应的值， e 在这儿， n 在这儿，我们也是可以看见的。 e 呢它由于是个字符串，所以说呢它是这个样子，但是呢 n 呢这个时候呢它是个 json， 相当于是个对象，所以它可以把它给展开看里面每个内容，其实就是我们刚刚在这个地方看到的这段内容，对不对？是一样的哈。那么接着往下走，我们点一下它，走到下一行，走到下一行的时候就到这儿来了。t 点 password 等于那一顿反转操作。那反转操作的时候呢，做完之后呢 ，t 点 password 应该是被反转了，对吧？那反转之后呢，他做了一个这样的事情。这个事情它是干什么呢？我们不清楚。那不清楚的时候呢，我们两种方法。第一种方法，大家可以看到，当我们把鼠标放在这个函数上面的时候呢，它是能够显示这个函数对应的 GS 在哪个位置的，发现没？这是当前这个函数所在 GS 的位置。我们点一下它，就跳过去了。跳过去之后呢，也是一样的，做一下格式化。格式化之后，这是不是刚刚那个 set max digit 这个函数啊？那么它是在这个地方的，它是在这个地方的啊。那么除了这个方式，除了用鼠标去点之外呢，我们还可以怎么办呢？还可以点这个按钮。Step into next function call， 进入下一次的函数调用。我们点一下它就进去了，进去哪儿呢？就进去当前这个 set mask digit 这个函数里面去，是不是到这儿来了呀？到这儿之后呢，我们可以接着在这儿点，点了之后呢，它会在这里一步一步的，一行一行的往下走，直到走完。
那么当前走到这个地方，大家可以看到这是个 for 循环，对不对？是不是 for var t 等于零 ，t 小于什么什么 t 加加，对不对？这是 for 循环 JS 里面的哈。在这看，然后呢，这里呢好像它这个循环得循环好久，对不对 ？i 呢一共是130，它可能得循环好久。那这个时候怎么办呢？我们不想在这让它在这循环了，我们想出去。那出去我们可以点这个按钮 ，step out of current function， 跳出当前的函数，对吧？点一下就出来了。出来之后是不是就到这儿来了呀？到这儿来了之后呢，相当于到下一行了，对不对？下一行的时候，这里也是一样的 ，o var o 等于 new r s a k pair， 对不对？这肯定也是一个新的 function。这个 function 呢，干什么的呢？我们也不清楚，我们也是一样的，可以进去看一下，它是在干什么？然后呢，也是格式化一下。我们发现了这个 r s a k pair 这个函数呢，在做这样一个事情。这个事情呢，也不清楚它在干什么，反正也是调了这样一个。b form hex 这样一个函数，对不对？然后大家可以发现，它也是在调这个函数的时候呢，把对应的传输参数都拿过来了。i 是什么 ？n 是什么 ？r 是什么 ？e 是什么？对不对？拿过来之后呢，我们也可以通过它接着往下走，也可以通过它跳出来。那跳出来之后呢，我们到了这样一个函数，这个函数也是一样的，我们不清楚，我们也可以点它进去看一下，也可以点它让程序的自动进去。那自动进去之后呢，它就相当于到这个函数来了。这个 encrypted string 相当于是加密的我们字符串，对不对？然后也是一样的，它把带的参数呢都放到这里来了，然后呢，做完之后呢，它肯定会得到一个结果，得到一个结果之后呢，就是我们真正加密之后的这样一个密码，对不对？加密之后的密码，它重新付给 t 点 password。在这里呢，我们并没有去深究这里这几个方法它到底是怎么一步一步是怎么做的。我们在这里呢，先给大家讲的是什么呢？就是如何去寻找我们想要的 GS， 以及如何去分析这些 GS。所以大家可以发现，要找我们 GS 的话呢，我们可以在哪个地方呢？我们可以使用选择工具选中任何一个带有 GS 事件的这样一个按钮，然后呢看观察它的 event listener， 对不对？所以在这个地方呢，首先第一种操作是我们可以选中选择带有触发 GS 事件的按钮，然后呢观察，然后呢，这是点击 event listener， 然后点到之后呢，我们能够去找到 GS 的位置。通过这种方式就可以了，对不对？这是一种方式找到我们 GS 的位置。那可能有同学讲，我这个按钮它是绑定的，可能有这样一个 GS 事件，对不对？那可能有的按钮它是没有 GS 事件的，它只是悄悄的在后面发了一个请求，对不对？我们也没有什么对它做什么事件的绑定，对不对？那这个时候我们该如何去寻找我们想要的这个 GS 呢？这个时候呢，有另外一种方式，我先把它这取消了哈，不然的话呢，每次在点的时候呢，都会在那弹出来。那么另外一种方式是什么呢？我们在这里我们看见这是不是我们的 RK 啊？我们 RK 呢，它是这样一个名字，这是个 URL 地址，对吧？这个 URL 地址毫无疑问肯定通过 GS 来发动请求的。那么既然是 GS 发动请求的话呢，我们只要找到那个 GS 就好了。怎么找呢？还记得我们刚刚所说的 search all file 吧？我们可以在里面搜什么呢？比如说搜一下这个 RK， 或者搜一下这个 nav cell， 或者搜一下这长串等等都是可以的。我们来搜一下，看看是不是有的呀？有的结果我们就去看一下，点一下格式化，这个地方是不是就在那里有呀？但当前这个东西呢，好像并不是我们想要的，对不对？我们可以搜一下这个 nav cell， 我们接着往下走，它下面还有其他内容，然后到这个地方呢，我们是不是就搜到了呀？这就是我们刚刚看到的内容，对不对？所以我们这样的方式呢，也是能够去寻找我们想要的 GS 的位置的。那么当然呢，如果大家不想搜这个 RK， 想搜 Snog 也是一样的。我们拿着 Snog 去搜一下，在 search all file 这个地方 search 一下，也是在这个位置。然后呢，也是一样的，我们来美化一下，美化之后呢，是不是就到这个地方来了呀？非常简单哈 ，Snog。这是寻找我们想要的 GS。那这种第二种方法就是通过 Chrome 中的 search all file 来搜索 URL 中的关键字。那关键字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可能这个 URL 这里呢，只有这个 URL 这里才有这样一个字，对不对？那当然呢，你把整个去搜的话呢，可能它的 URL 地址是拼接的，对吧？一半拼成一半，它可能并不是一个完整的字符串，会导致我们搜不到。
所以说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来搜索它，我搜索它，或者搜索阿贾克斯等等都是可以的，或者搜索 activity.人人.com 应该都是可以搜到的，对不对？这是搜索这种方式。那么这是找到我们想的 GS。 那么刚刚我们还讲了去寻找 POST 的地址，我们说的第二种方法就是抓包，对不对？那抓包的时候呢，我们要找到的就是最终我们真正点击登录的时候发送的那个请求，对不对？那这里大家需要注意的是，当我们点登录这个按钮的时候呢，它发送请求其实并不是这个 URL 地址的请求，对不对？因为之前有同学在问，哎，我的代码里面写的这个 URL 地址为什么它没有结果，对吧？其实并不是它，而是它重新的发送一次请求，所以我们要找的是重新发送请求的那个 URL 地址，对吧？那抓包呢？寻找登录的 URL 地址。那这里面大家需要注意的第一点是什么呢？就是如果我们输了真的用户名和真的密码，它的页面就会跳转，对不对？那页面跳转的话呢，我们是抓不到任何东西的，在 Chrome 里面。那为了让我们能抓到东西呢，我们需要勾选一下这个 Perceive Log， 对不对？所以勾选 Perceive Log 按钮，防止页面跳转找不到 URL， 防止页面跳转呢找不到 URL 地址。那当我们能够找到我们要的 URL 地址之后呢，我们是不是还得找 POST 的数据啊？那这个下就是要寻找 POST 的数据。那 POST 的数据呢，它有这样两种，第一种呢和之前一样，它可能 URL 地址里面有些参数，第二种呢我们的 form data 里面也有一些参数，对不对？所以说这个地方呢就是要确定参数。那参数怎么确定呢？有两种情况，第一种情况参数会变，第二种情况呢参数不会变，对不对？那参数会变的话怎么办？那参数不会变吧？我们要确定参数变还是不变，我们得多点几次是不是才能看到这个变化呀？所以很多时候呢我们需要来找这个规律，就跟我们年年看一样，开心消消乐一样，对吧？我们得找一下规律，所以在这个地方也是一样的，我们得确定它会不会变。如果它不会变的话，它压根就是没有什么规律的，我们放到我们的字典里面去就完事了，对不对？如果不会变，直接用，比如密码是静态加密的时候，密码不是动态加密的。这个可以理解吧？如果说密码不是动态加密的时候呢，我们就相当于这个密码是不会变的嘛，我们直接用就完事了。或者有些其他参数，比如说什么这个地方 phone number， 它是不是也不变呀？我们只要输什么，它永远是这个数，对不对？如果是个 RK 和这个 password 也不变的话，我们直接拿回去用就好了。但是往往并不是这个样子的，可能它参数会变，对吧？那参数会变该怎么办呢？我们是不是得找这个参数怎么变的呀？参数会变的情况下，它又有两种情况。第一种呢，这个参数呢它其实都在当前的响应里面，这个之前我们是不是讲过呀？在当前的响应中，就像我们之前那个 token， 对不对？它其实就在 elements 里面，那这里呢只不过这些字段呢它不在 elements 里面，对不对？但是它有可能它不在响应里面，这个响应呢不仅仅是当前这个响应，有可能是前一次的某些 URL 地址对应的响应，对吧？那比如说这个 RK 就是这个样子，它是在前一次请求对应的响应中，对不对？是不是前一次请求对应的响应中呀？所以我们需要去寻找这个 RK，然后呢多观察观察。那其实在这个地方其实规律还是比较明显的，比如说我们一看，哎，这个地方有个 RK 对应的值，对吧？有 RK 这个键，哎，我们发现前次请求有个 RK 密码，你就会想到要去看一看，对不对？那么还有另外一种方式呢，通过 GS 生成的。那通过 GS 生成的话呢，就是刚刚我们在这里讲的，我们定位到我们想要的 GS， 我们通过这种方式可以定位，定位到之后呢我们可以干什么呀？我们可以添加断点的方式来查看 GS 的操作。我们 GS 具体是干的是什么事情？我们是和之前一样，可以在这个地方呢添加断点来一步的去看，对不对？那添加断点的话呢，这里我就不再写到这个内容上去了，大家要明白这个地方是怎么做的。下来之后呢，大家可以自己来尝试操作一下，比如说添加断点就非常简单。那当然了，必须程序会执行到这儿，这个断点才会有效。你这个程序压根就不会执行到这儿，它就不会在这儿暂停，对吧？那添加断点的效果呢，就是程序会在这儿暂停，暂停了之后呢，而且除了暂停之外呢，它还会把前一次得到的结果呢打印在显示在这个页面上面，我们能看得非常清楚。比如说这个 E 还有这个 N， 它都能显示在这儿，对吧？然后呢，添
添加断点的方式来查看节点的操作。那如果说这个节点操作比较简单，那比如说呢，假设我们在这个地方它的密码有个加密过程，对不对？刚刚那个加密过程它用了两坨函数来做的，我们在这里呢没有去细看两坨函数在具体在干什么。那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如果说我们认真去研究这个函数呢，我们肯定是能够找到这个函数呢它具体是在每一步在干什么，对不对？那么我们知道这个 GS 它的函数每一步在干什么，我们可以怎么办呀？我们知道这个 GS 是这样来加密我们的密码的，我们可以怎么办呀？通过 Python 来进行同样的操作，是不是可以这样呀？这某些数据呢，通过 GS 生成的，我们可以通过添加断点的方式来查看 GS 的操作，然后呢，通过 Python 来进行同样的操作，我们是不是就可以得到之前通过 GS 生成的数据的呀？在 GS 它是通过某种方式，比如说通过了1234步得到这样一个密码，那我们 Python 照着它的方式去做，只不过改成 Python 的语言，那照着它写一遍，那完了我们也可以得到这样一个1234步这样一个结果，对不对？那当然了，这是当我们 GS 比较简单的时候我们可以这样来做。那往往呢，我们这个 GS 呢，比如说这个地方加密的时候它不是这么简单，对吧？那不是这么简单的时候呢，我们可以怎么办呢？我们这个内容呢放到后面的时候呢，我们会讲我们会有更非常简单的方式呢来获取这个 GS 执行之后的结果，我们会更简单的方式。所以大家需要知道的是，这是一种思路，对吧？只不过这种思路呢比较麻烦，我们可能很多时候呢并不会这样去做，对不对？那这是刚刚所讲的这两个地方的内容，一个是呢找到 POST 的地址，一个是寻找 GS。